东京中华学校举行的毕业典礼，包括小学部、中学部和高中部的毕业生一起接受师长与学弟妹的祝福，而驻日副代表陈调和特别出席，还勉励毕业生们面对未来挑战要有信心与恒心。东京中华学校礼堂里，在校师生排排坐好，毕业生的家长也坐在后面，准备为孩子记录下这人生的重要阶段。在乐队演奏声中，毕业典礼正式开始。首先由旗队引领毕业班师生进场，现场的学弟妹报以热烈掌声。校长刘建成颁发毕业证书，今年东京中华学校高三毕业班升学成绩优异，多位同学考上包括庆应、早稻田、上智等名校。校长刘建成勉励高二升高三的同学以学长姐为榜样，更提醒毕业生不要忘记中文，认为对的事就要坚持。希望大家不要忘记在东京中华学校所学到的中文，如果你忘记了或者是丢掉了，真的很可惜，你也辜负了这六年、九年、十二年在东京中华学校的语文的学习。那第二个呢，校长要勉励大家的，就是尤其是我们毕业班，要择善固执。什么叫择善固执呢？只要是好的事情，一定要坚持，一定要固执，一定要坚守立场。受邀出席观礼的驻日副代表陈调和以信心与恒心勉励毕业同学迎向未来的新挑战。我想送各位两个心，第一个是信心，第二个是恒心。信心是什么？你对自己一定要有信心，那么呢，以后做事情一定要有恒心。有了这两个心，我想你以后无往不利，你一定会成功的。看到孩子们在东京中华学校里成长茁壮，家长们内心有说不出的感动。其中前家长会副会长赖俊宏也曾是东京中华学校的学生，他的孩子今年小学毕业，会继续留在学校念完高中，为将来打好基础。日本的升学率那么高，我也很，因为真的是我也很吓一跳，真的一年比一年多，去年跟今年比起来，又今年又真的比去年还厉害多了，所以我是觉得说，这个学校值得托付，值得让老师教导我们的孩子。离歌声中，毕业生留下不舍的眼泪，老师、家长们都寄予无限的祝福，期盼毕业生把握所学，将来在新的学校、新的职场奋力前进，成为东京中华学校的荣耀。台湾宏观电视陈晓峰，日本东京采访报道。